迎回来我的频道，我是佳宁，我会 po 有关于服装、彩妆以及空姐类的一些影片。如果这是你们第一次来的话，不要忘记订阅频道以及开小铃铛哦。当然，我们长期回来的话，欢迎回来喽。今天佳宁要带来的主题就是我最近在 YouTube 常常看到的一个主题，就是我推荐的一些 Amazon 产品喽。今天就想要推荐我的非常推荐的一些产品，所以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吧。首先，第一个想介绍的就是这个手机 tripod。我知道，如果说你在 Amazon 的那个search engine 打进去说什么 iPhone tripod 或者 smartphone tripod， 一定有非常多的。然后这个是我自己看到，然后对它的评论，它的评价非常非常高，所以我就买了它。然后我喜欢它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可以收纳成非常小，但是你可以把它 extend 又非常高，所以我长期需要拍一些自拍的一些照片啊，就可以 po 上我的 IG。 By the way， 如果你没有 follow 我的 IG 的话，Go follow me， 我比较常会在 IG po 东西啊，无论如何是 story 或者是照片， so come and follow me there。 But yeah， 所以我常常需要，虽然有男朋友，但常常还是需要自己拍照，所以我就发现到这个非常方便。然后最好的事情就是它跟来的这个小遥控器，这个遥控器就是蓝牙，可以接触你的手机，所以你可以直接用这个按钮去拍照。然后它又很好，就是说它刚好就是有一个空间让你可以直接收纳这个遥控器，所以你不会把它弄丢。它不但很轻，又收纳非常小，可是你真的需要拍照的时候，它可以变成非常非常高，所以就我觉得很方便。然后你也可以拍横的照片或是拍直的照片，反正它就是我觉得很多功能的，可是却又可以收纳成非常小，所以如果要带去哪里的话就很方便。所以这个是我第一会想推荐的一个产品。第二个要介绍的就是我的手机荧幕的 cover 咯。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你直接打进去的话会有很多很多的 options 让你去选，然后要怎么去选最好的，我就想要在这个时刻帮你们，就是你知道 narrow it down 一点。然后这个就是我的 iPhone 11，我们是 iPhone 11嘛，对不对？ I think so， yeah， iPhone 11。然后我是那个 Max 的那个荧幕的这个 cover， 然后我很喜欢这个，就是因为它是整片都可以 cover 到的。我那时候回台湾的时候就有去叫他们贴膜嘛，可是我非常不小心把手机掉了，然后就开始裂开，然后我就我是那种只要有一点点的裂痕的话我就没办法，不行，我会完全没办法 focus， 所以我就会立马想要把它直接脱 拿掉，然后再重新贴一个。然后我就是看到这个，它的也是评论非常非常高。然后我最主要需要的 screen protector 就是说它是全部包膜，我不喜欢只有说你会碰到的荧幕的那个 cover， 我希望旁边都可以稍稍的你知道有点 curve， 然后所以就全部可以盖住。然后让我非常惊讶是它跟来的一些东西是我出乎预料会有跟来的，像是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这个膜，它就是直接让你可以扣住在你的手机上面，对不对？它就是直接架在手机上面，这样子你就可以完完全全确定说你的 screen protector 是直的，然后很完美的直接贴上去。所以有跟来这个时候就把它变得非常非常的方便，然后你可以确定说你的手机的那个 screen protector 是完完全全的粘的，是直的，然后是就全部 cover 住好。所以我觉得它跟来这个就已经加了10分了。以价钱来讲的话，它 actually 是很划算的。它不但跟来这个 template 直接让你可以架在手机上面，它还跟来3片。这里这一盒我记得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是11.99块。如果说你需要新的 screen protector， 我非常推荐这个。接下来就是我觉得 kitchen 的东西，首先要推荐的是这个，这很 random， 我知道这个是 Ghirardelli 的 Sweet Ground White Chocolate Mocha， White Chocolate Flavor Powder。 因为现在我们常常都在家里，所以我必须得自己学着泡咖啡。我以前就还蛮常自己泡咖啡的，以前住在西雅图的时候，因为省钱。Long story short， 我就在 Amazon 找到这个 Ghirardelli 的这个 Sweet Ground Powder， 就是我以前也喜欢用的这一个。然后现在我就自己会泡咖啡，我会用我的 espresso machine 做一杯咖啡，然后加这个粉，然后就可以很简单的完成自己家里的一个 white chocolate mocha， 然后又可以省钱。因为这一盒哦，看它这么大罐，这里有50 ounce， 所以1.41公斤的一罐哦，所以我搭上一杯用一匙。这一盒虽然是20几块，可是我可以做非常多杯咖啡，大致上可以让我做
超越30杯吧，所以我觉得非常划算，加上又可以省钱，而且因为现在又不能出去，所以很多东西都要自己来做，所以这个咖啡是我还蛮喜欢，我很推荐。如果说你喜欢 white chocolate mocha 口味的，你就可以用这个来泡咖啡。接下来就是这个，这个杯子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马克杯，我很喜欢这种 double wall 的马克杯，任何杯子啦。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当初搬家的时候没有立马买，然后所以我就自己去 Amazon 寻找。它的这个品牌是 Swiss， 然后跟来就是有两个，然后好像是12 ounce 的杯子，所以我每天早上喝咖啡的时候都会用这个杯子，因为它非常非常的可爱，它就是非常好用，然后又非常的我觉得漂亮的一个杯子。无论如何你是喝热可可啊，或者是咖啡啊，就非常可爱又很有痛调。你不要看它的就是感觉好像 Amazon 买这种杯子很 flimsy， 它不会，它完全是有一定的重量，所以就感觉很 sturdy， 然后又很好看。它 一盒是跟来两个，然后如果没有记错的话，这个价钱好像是差不多24.95块，所以差不多25块跟来两个马克杯。我觉得虽然你就会想应该好像有一点点的贵，可是如果说你去 William Sonoma 那个价钱就更贵了，所以反而可以找到一个我觉得像它的 dupe 在 Amazon， 然后又比较便宜一点的话，我非常推荐的一个马克杯。接下来要介绍的是我的拖鞋咯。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跟我一样常常在家里喜欢穿拖鞋，但是因为我很怕流脚汗这件事情，所以我不喜欢那个拖鞋是连这个脚趾头这边也是盖住的，因为我觉得就会闷住，然后我会觉得第一你脚会很臭。 So anyways， 我就喜欢找这种拖鞋是在家里可以穿的，然后可是却还可以透气，然后又很可爱。它就是上面是毛毛的，然后下面这边也是有一点那个 fabric， 所以完全可以让你脚可以保持一个温暖的一个感觉。然后最棒的是它后面啊，这边踩的地板的这边它是防滑的，因为我可以跟你讲说我有摔过几次在我们家的走廊那里走下楼梯，然后所以我那时候在 Amazon 就找到这一双。然后 again 我喜欢它就是因为它可以折，所以不管你是在走平的路啊，或是真的是在走下楼梯或走上楼梯，你不用觉得好像你脚是一直要留在这种很平的状态，反而你就是可以 hug 那个楼梯，所以你比较是真的像你的脚的感觉。我知道现在 Instagram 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很多人在 po 拖鞋，可能因为大家都在家里的关系吧。可是这一双我已经有了非常久，我有点不想让你们看前面，因为很脏，然后已经有我的脚印了。所以我一直避免让你们看我的就是真的拖鞋的样子，可是这双我已经穿了非常久了。如果说你们再找一个我觉得很好穿的在家里穿的拖鞋的话，我会非常推荐这一个。它有跟来好像没有很多颜色吧，差不多3-4个颜色吧，当然粉红色是其中一个，然后应该也有黑色灰色等等的，所以你这样走比较没有那么亮的话，你就可以买那种颜色。但是我觉得它非常非常好看，又很好穿，然后又防滑。下一个介绍的是这个，这是很 random， 这是放鞋子的收纳盒子。我们家有很多鞋子，不是只有我。OK， 我要首先说，不是只有我很多鞋子，我们家阿洛也非常多。然后因为我们不可能穿鞋在家里，所以我们的鞋子都大上是放在 garage。但是因为德州非常多虫，而且这边的灰尘很多，所以我们就想要找一个比较好的收纳方式可以收鞋子。然后所以我们那时候这是阿洛找到的，可是在 Amazon 找到的。然后它就是这种透明的塑胶盒子，然后它弄成鞋盒状的时候长得像这样子嘛，就它是刚好可以放鞋盒进去，可是它跟来的时候是这样子。But yeah， 这个就很方便，然后你可以直接把鞋子放在这里面，然后它就可以就是勾好。勾起来的时候它就是变成鞋盒的状态，然后你可以看它旁边还有这些小洞，所以它就让你透气，所以就很方便。然后它又是够就是它的这个硬壳，这个塑胶硬壳是硬到够硬到你可以就是 stack it up， 反而你不会怕说它会塌下来。我会非常推荐这个，因为
不但很好用，然后又很好看，而且我喜欢它是透明的，所以你一炸下你就可以知道你那双鞋子是什么东西。 OK， 接下来两个要介绍的东西是我没有实体可以给你们看的东西。首先想介绍的是那个 Arlington Industry Wall Plate。 我们家那时候买的时候，他们就会在屋顶上面放一个洞嘛，就是可以让你装那个 ceiling fan 的。然后可是因为我不喜欢用 ceiling fan， 而且听说风水来讲好像不是很好， so that's not the point。 But 他们本来是买一个铁片让你可以盖住那个洞，可是那铁片第一非常不好看，然后第二它不是完完全全把那个洞盖住，它反而只是就是很，我觉得很随便的先盖住一下。然后我就在 Amazon 找了这个就是 Arlington Industries 的 Wall Plate， 然后非常的好看，它完完全全把那个洞盖住之外，它非常的 match 我们的屋顶的那个 ceiling 这个 drywall。 现在就是这个小小的东西，而且不会很贵，可是它我觉得非常好看，然后可以把一个本来很丑的东西变得真的比较好看，所以我非常推荐。所以如果我们家是需要一个 ceiling fan 那个洞的 cover 的话，我非常推荐这个。而且不但它非常的，我觉得可以把一个小小的东西，很丑的东西变得漂亮，它也非常好的，非常简单的去install， 连我都可以弄的时候，我就非常想推荐给大家，因为就代表一定很简单。然后最后一个要介绍的就是我们家的灯咯。我们家的放食物的 pantry， 它是没有灯，它没有跟来里面就是一个灯，所以我们常常需要把走廊的灯先开，然后再打开 pantry， 可是又需要打开其他的灯去看里面的时候，就反而很不方便。所以我在 Amazon 找到这些 motion detector lights， 打开门的时候它就会因为感觉到有动震动，它就会自己亮起来，所以这个我也非常推荐。 So again， 我觉得这种小东西可以让，就是让你 aesthetically 比较 pleasing 的时候，我非常推荐，因为这种东西非常简单，然后可是却可以让你的 aesthetic 看起来比较好，我会非常觉得超级值得推荐的。但它非常亮，然后它非常好 install， 而且价钱我觉得算合理的。我觉得它也是一个非常简单小的东西，可是却可以做一个我觉得很大的一个改变。 OK， 希望你们喜欢这个影片，希望你们喜欢我推荐的一些 Amazon 的一些产品，然后我全部讲的东西都会列在下面。我知道 Amazon 有很多选择，然后我希望我做这个影片可以让你们把一些有很多选择的更加缩小，因为我知道有很多 option 的时候反而你会觉得更加慌，所以我希望我做的这个影片可以让你们就是真的把很多选择缩小。这些东西真的是我在用的，然后我也真的非常喜欢，所以希望你们喜欢哦，希望你们也会喜欢啊。如果你们喜欢这个影片的话，不要忘记按赞哦，然后祝大家一个美好新的一个礼拜，然后下次见咯，拜。